昨天就在这里，在这个山顶上，在这边看落日。昨天怎么没有看到飞机起飞呢？噔噔，这是我们最后一天的酒店 Sheraton。这里房间好大呀，还有两张床，一个 King， 一个 Queen。这边是卫生间，卫生间小小的，哦，吓我一跳，它还会自己清洁一下，嗯，然后这是我们的 partial of ocean view， 我的嗓子也太难听了吧，还有一个小沙发在这儿，哦，好高啊，好棒。收拾了一下自己，然后给自己化个妆，打扮打扮，我们就可以出去吃饭啦。Hey, darling, can I tell you what's been on my mind? Sick and tired of the 9 to 5 in the city light. 公园大爷，哇，太多了，又有鸟过来了。看他都要进我房间了，太多了。进去赶快关门。这怎么回事？你要干嘛？你都要进来了。哎呦，我真的进来了，我的 heck！ Oh my god！ 今天穿这一条公主裙，为了拍照还穿了一个坡跟的高跟鞋，然后背上我罗意威的小草包就可以出门啦。 Let's go， 先来吃一个天好运，虽然纽约也有吧，这个凤爪就是必点的，入口即化，巨好吃。排骨也是必点的，超级香的。然后点了一碗云吞面，鲜虾云吞面，然后还有一份纽约没有的这个蒜蓉粉丝虾。这是我们所有的食物啦。茶餐厅怎么能不点港奶呢？这家港奶里面还有椰果，好喝。因为没有租车，我们就租了一个卡丁车玩。超级好停这个车，是吧？居然是用自行车锁锁的。这个车居然没有倒车，只能自己用手推。总统的驾驶技术跟柯南一样，都是在夏威夷学的。我们本来想来 Manoa Falls 玩一玩，可惜我们的车子4:30就要还，我们来不及了。这边突然下起了大雨。来吧，苦力统统将负责帮我们倒车，今天好，推吧。哎，那锁没空。哦，等一下。大雨天，劳动力小公主变成了小奴隶。快推，快推，再推一把就行了。好，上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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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了，可以了，快点上车，上车了，宝贝。我们的车还没有车顶，正在淋雨回去。上次是凯亚克，这次是摩
就背你要不坐着下面。开到半路天就又晴了，没有，我都看不见我自己的车速，管他呢。排完龟治面啦，虽然一点都不饿，但是估计我们排到就饿了。你就喜欢排队，排最长的队呀。Yeah, 快要排到啦，排了大概有半个小时。我想点这个 number six regular。他们这家店就像食堂一样，工作人员的速度超级快。虾皮那个是天府的搭档，我从点单点下去大概过了30秒吧，然后蹭蹭蹭就把我的饭给做好了。这边的天府罗也是自己拿的这种自助的形式，有好多好多选项，我拿了一个土豆饼，然后一个鱿鱼，还有西葫芦和鸡蛋。但是我都不管，我点的咖喱的，我点的牛肉的，好好吃啊！没想到这家店排队是有原因的。这饼没啥好吃，哇，这炸鸡排也好好吃啊！但我的汤好少。Hey, darling, you know we're gonna have a really good time.Driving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when the stars are bright. Pack our bags and get in that car. Leave a little note and we'll drive real far. Let's get out, we can leave this city. Let's drive to the open air. Yeah, the countryside is so pretty with the wind blowing inYour hair. We can look back someday. Baby, don't you understand? Yeah, 我们又来 Henry's place. 我要吃这个荔枝 sorbet. 是买了荔枝味的，吃吃看。这是荔枝，还有荔枝果肉呢，感觉还是不错。哇，好好吃！白的吗？新鲜荔枝。是白的。嗯。哇，好好吃，比那个黄桃的好吃。这太好吃了。买了 peach. 这荔枝的果肉是非常明显的一个果肉呀。嗯。就他卖6块钱7块钱也太便宜了。嗯，他还买了木瓜，这个木瓜一直都很好吃，又甜，然后又成熟度刚刚好。哎呀，我要没电了，我吃木瓜去了，拜拜。最后一天来喝一下这个 I Love Vintage Coffee， my favorite。今天点了一杯 Oat Milk 的 Mocha， 来喝喝看，也挺好喝的。拜拜，夏威夷。结果因为我们第一班飞机延误了，导致我们没有赶上第二班转机。本来转机去 DC 的，让我们飞到了 Sacramento 三藩旁边的一个城市，而且因为到的很晚了，只能在 Sacramento 住了一晚。Hello， 大家猜猜我在哪儿？我现在在哪 ？Sacramento。现在在 Sacramento， 加州的一个省会，这是加州的省会，这是我转机的地方，因为我们上一班飞机 delay 了，然后就没有赶上下一班飞机，所以机场就给我们安排酒店住在这儿一晚。我们现在在 In and Out， 不错，可以吃一个加州 In and Out， 纽约都没有，纽约只有 Shake Shack。现在是加州时间的12点多，然后算是夏威夷8点多，所以算是我们晚上吃饭的时间。这就是加州凌晨1点的 In and Out 吗？噔噔，他们家跟麦当劳汉堡区别就是麦当劳的番茄和生菜是放在肉上面的，对吧？嗯，他们家是放在肉下面的。 OK， 这样子有什么好处吗？不知道。You know we're gonna have a really good time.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when the stars are bright.